在这个贯穿渔船的这个所谓的舱壁孔洞，跟这个雄三飞弹大概这个弹尾的外形是吻合。怎么样看这样的一个情形？而且我们要进一步解析，到现在弹头还没有找到，所谓弹头没有找到，以及它现在也没有引爆哦，这些讯息应该怎么看？好，我们今天看到它这个情况啊，它船头在这个地方，然后船尾在这个地方，它这个飞弹是从前面这样冲进来的，然后等于说从这个地方整个贯穿这个渔船的这个上层结构。其实也就是说，它当时啊以大概速度可以说相当的高，直接这样贯穿的部分来讲，所以因此就留下刚刚那个主持人所说的，包括像烧灼，然后动能，然后以及这样大的一个破坏。那飞弹啊，因为我们知道它一定要碰到足够厚的这个装甲或足够硬的装甲，因为它本身也还是有一个延迟引信跟一个算是一个半穿甲弹头，就是说，因为你今天要打军舰，你不可能说今天飞弹打到了军舰哈，然后马上就在外面就爆了。那如果说这样的话，很简单，我只要军舰的这个装甲我一直加厚，对不对？你这个飞弹撞上去它就爆了嘛，了不起只是这个舱面的这个外观的这个受损。但是今天如果说今天你这个本身因为你有装甲，而我飞弹的这个碰到你的时候，引信让我了解到，就是说让我飞弹自己知道，我现在撞到是引信，我现在还不要急着爆，然后等到我穿透你外面的装甲进去的时候，在内部再引爆，这样才会对船造成最大的这个伤害。是，所以但是我们看到这个为什么渔船没爆？因为渔船这个前面引爆，我们刚刚讲到又是木头啦、FRP 啊这种东西，对于刚刚我们讲到这样一个穿透的这个引信机制来说，它太薄了，它太弱了，所以就说那个弹头完全没有感受到穿越的时候所产生的那个机制。太薄了。如果它现在这一些因素都比较厚一点，对，极有可能会引爆，它就炸了，它就炸了。所以那时候飞弹贯穿以后，它基本上来说就在附近，不知道还有没有在飞，或不知道也飞了多远。然后最后弹体啊，它会呈现一个入水的这个方式。即便入水，它速度还是很大。那通常我们这样讲，这样一个大速入水这个情况，通常以雄三这样飞弹来说的话，它其实飞弹本身燃料烧光了以后，它本身的这个结构来说，相对来讲啊，对于就没有像相对来说是一个比较脆弱的情况。而且如果你看它入水的角度或入水的速度，会影响到就是说它整个弹体最后在坠入海中是不是一个很完整的一个方式坠入，或者说在海面上是不是会那个碎裂等等。所以这个弹头虽然没有爆，但它会沉到这个水底中，那500公斤的确也还是很危险。所以现在你看军方要开始要着手去试着要打捞，打捞的第一个重点就是你要先能够定位，你要能够非常精准的知道这个渔船的位置。当然以目前我们现在对渔船的这些 GPS 的这个轨迹的这个追寻啊，或者即便透过这些手机讯号等等，你还是可以把这个船的位置大致找到，非常精准的位置大致找到。以后之后你就会从飞弹的这个飞行的方向，然后在这个渔船的后方去画一个大的一个扇形的一个面积，然后接下来其实就我是觉得是最难的部分是吧？你要最难的大海捞针，因为我们今天看你这个飞机啊失事啊，你要去找它的这个那个座舱语音通话，也就是俗称的黑盒子这些东西啊，这个黑盒子这个东西它在海底还是会发出一个讯号，但它这个讯号会很微弱，所以你看到每次空难的时候就会有那些国外的那些专业打捞队伍在海上拿个这个探测器到处去找那个讯号。那但是我们要知道，这个雄三飞弹它本身由于不是那样的设计，所以它没有，因此它现在掉到海里面以后，对不对？它是一个非常非常安静的一个目标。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海军透过那么派出好多艘的这个那个猎雷舰啊、扫雷舰，因为这些上面他们装有那些所谓的水下遥控的除雷载具，或者说水下遥控的这些机器人可以去找。但是我们又要知道，那个澎湖在这个海域里面啊，它这个水底下的这个能见度其实并不见得太好。这边说你水下这些遥控载具所配备的像摄影机啊这些什么的，可能没有办法发挥很好的功能。变成说你要运用到更高等级的一个侧扫声呐，就是一个小的声呐，它这个声呐是一个高频的声呐，它甚至于你如果从你旁边拖过去的时候，它可以把这个摄影机啊、我们人的这个形状都测绘出来。但是它的问题就是它的工作距离，因为高频在水里面啊很快就被吸收掉，所以它距离也不能太远，所以就变成说它呢那个扫雷舰、猎雷舰要在海上用非常密集的这个资质的这个或者我们称为这个犁田的这个航线呢，慢慢找。所以你看海域多大呀？然后你有你就算把我们全海军的这些水下遥控的载具通通丢下去，你还是要找很久才有可能找到。我还不敢说一定找得到，才有可能找到，因为你现在飞弹入水以后，它可能整个都碎的散的一地都是嘛。这个是有可能的，当然也有可能很完整，但也有可能碎裂。但是就是说你要在海上去找一个这样一个6公尺的一个飞弹，是不是6公尺的飞弹？你说是大海捞针，真的是这一张照片当中帮我们做解读，因为现在说打捞非常急嘛，那海军那边是说雄三飞弹这个弹头呢导引系统，因为弹体内的这个横压引擎设计跟构造呢涉及到高度机密，不能够外泄，所以呢他们事发之后呢，军方随即派出你刚好特别提到有猎雷舰前往这个
弹着的区域哦，那海域进行在搜索，全力在打捞这个飞弹的弹体，到现在呢没有找到。那有人说，这个其实着弹渔船呢所在的海域呢并不深，只是呢飞弹这个着弹点受到海流的影响，无法找到确切的位置。那么飞弹也不完整，所以没有打捞到。真的吗？这个弹头的背后藏有极高度的机密，现在打捞真的非常着急，10万火急吗？以目前来讲，就是说我们如何能够，因为像冲压发动机啊，它牵涉到比如它的内管，就是说它那个发动机的内管，因为它本身里面没有叶片，而是你这个那个内管如何让它从一个那个大的那个口，然后到最后变一个很小的一个管，然后让在管子之中让空气能够压缩，而且能够提升它的这个压缩效率。这其实就涉及到中科院他们在那个整个冲压发动机的设计的这个能力方面，其实就可以从你捡回来这个残骸，然后把它剖开以后，你就可以看到很多一些关键性的技术，这个是事实。但是现在我觉得比较难的是，你看它飞弹从这地方射穿了这个那个渔船，然后之后它飞到海里面去，也就是它今天这个残骸啊，在海里面散布的这个情况，其实这是最难去那个侦测，而且也最难够去还原这个地方。所以现在变成说，你能不能够捞得到，其实我觉得还是靠几分的这个运气的这个那个在里面。然后另外弹头里面当然也关系到，就是说你整个弹头的设计，甚至里面的这些回路啊等等。当然你现在里面啊发射以后，它还有残存多少记忆体在里面，这也是当那个海军他希望能够把它捞回来，因为避免就是说如果有别人去捞的话，对不对？捞到的话，那的确对我们的国防会产生一个一定的负面影响。但是以目前来说，今天这个飞弹着水的这个位置，基本上来说是在我方有效控制的海域，所以相对来说，你说让别人来捞到这个部分来讲，我比较没有那么的担心啊。而当然，虽然说没有那么的担心，但是以这个国防机密的角度来讲，能够把它早日捞回来，我觉得对这个整个事情来讲，也对军方或对中科院来说，也才能够算是早日把这个心上石头放下来。因为我们看到过去以前美国有研发非常精密的战斗机，在航空母舰降落的时候，结果飞机掉到海里面去了，这苏联的这个通往渔船在后面就很兴奋呐，然后要准备要去捞了。但是美国一看这个状况不对，赶快航空母舰都停下来，然后集合这个全军啊这个力量去把那个飞机的残骸捞回来。这个道理也是一样的事。是例，那为什么当初在整个过程没有所谓的自毁系统？它你如果有自毁系统，可能我们现在不会这么紧张。来讲，它还是有一个自毁系统，也就是说，它发射出去以后，如果它那个没有击中目标，像比如说这次现场没有那个渔船，它在飞了一段时间以后，它其实还是会启动一个自毁系统，把飞弹炸毁。就说这个飞弹，你意思说，如果现场没有这一艘渔船，然后他发现到了目标之后，因为它本身没有那种所谓的拉起来那个2次攻击能力嘛，就是说他到了现场发现什么都没有，然后飞了一段之后，它其实是会有一个自毁系统让启动，然后让飞弹炸毁。据说出动的是猎雷舰啊，猎雷舰很厉害吗？猎雷舰它最厉害的地方在它要找东西啊，很会找。对，因为水里面的东西哈，你用普通声呐照下去，它就是一个回波，就是你要从影子去判断它是什么东西。可是我们大家都知道，你如果拿手电筒照，画面上，观众朋友，让你看一下，这个是我们好厉害的猎雷舰啊哈。对，然后我们的猎雷舰呢，有所谓的这个直艇。所以它可以到你指定的深度、指定的区域，它可以自动慢慢去收集。它应该是用声呐回波去找。对，可是它的声呐很先进，它除了声呐之外，它还有所谓的磁翼，就是它会看看你这不是很大的金属，然后它有没有磁性反应，来判断说这是不是人造物质。然后呢，甚至有一些会有这些电磁侦测，看看你是不是说有些水雷是磁翼反应，有些是那个螺旋桨回纹回波反应，那有些是声控，有些是质量感应。所以它这些东西它都可以去反制这个东西有什么可能，因此呢，用猎雷舰去找，因为它是找水雷啊，那水雷是会爆炸的，那刚好飞弹也是会爆炸的，它也在那些有一些管制物品，然后重点是飞弹是我们做的，它上面有什么金属，有什么样的反应成分，我们知道，所以我们参数设定去，我们去找会比较快，否则的话有多难？我们这样想象好了。我请你在台风天的晚上，拿着手机的手电筒去新公园找一只蚂蚁，就是这么难。台风天的晚上，对，拿着手机的手电筒去新公园找一只蚂蚁，那你讲的根本是不扣零的代际。你还不知道那只蚂蚁是整只的还是解体了。可是以前美国不是也打捞过成功的什么弹啊？我看看，以前美国捞过什么？捞过什么？那我们的共姐发现者号啊，一些船，对，可是那是2年半以后的事情了。即使美国已经知道了，可是从他接到命令到他下水，那已经是7天以后的事情。然后呢，从7天以后到第1天找到是48天以后才找到第1件残骸，然后他们花了整整48个月的时间找到25000件散播在2.5公里的海床上面。
然后定位好之后，再一个一个请太空总署的专家决定这个要不要剪，那个要不要剪。因为太空总署说要看残骸，他可以知道说啊这是什么部位，这个东西要不要剪。剪回来之后，又花了8个月的时间拼回来，然后才去找到问题，整花了6年。然后这样子呢，所以那时候他找发现者号花了6年的时间，才把整个搜寻的过程完整的做完。对，这还不是最久的，最久的是最有名的铁达尼号，花了73年。非常之难。它现在水底的侦测系统有一种是有灯可以照，可以把立即影像传播回来。对，我们需要这样的装备，必须要这个打捞，如果不行，包给国外这种专门的专业打捞公司，那动作很快，他到水底就直接给你照，一照就看到了，马上就看到，就知道确实的定点。他们有方法把它捞起来，他们连沉船都可以捞。问沈大哥，没有那个太空梭是因为经过了大气层，它整个解体，是，所以它是散成一大片的。那不像说现在我们这个雄山动用这个猎雷舰是对的啦，因为猎雷舰本身这个载具啊，叫企鹅，哦，它本身它猎雷舰本身它透过这个企鹅啊，你看它可以到海底深处啊去探索。它前面还可以侦测，这是德国的。还有这种秘密武器，我们还有这个企鹅可以到海底去侦测，这个蛮先进的，对，蛮先进的。我买了猎雷舰，德国的这个跟还是有机会找到了。这跟引擎谋命案一样，也是对。当时就是引案涂太太来推销这个东西哦，有一些零附件，1700万马克，引擎翁要去摆平，才被引诱到来豆浆店。